那我们接着来看，哎，有两个小孩呀，他们说，森林里面这么多的小动物都在比赛，那我们两个也想比赛。他们两个想呀，小动物们有的在比赛篮球、足球、羽毛球、棒球，有的比赛跑步、跳远、跳高。他说他们都比赛完了，我们两个要比赛什么呢？结果他们两个说，那我们两个就比赛画画吧。OK, now look, paint, paint, 画画，对不对？那我们现在来注意看一下这两幅画有什么区别呀？哎，这个小朋友是用颜料在画，是不是？用颜料可以画什么水彩画、国画，对不对？那我们来看这个小朋友在用什么画画？他在用铅笔画，是不是？有区别，对不对？一个是用颜料在画，一个是用铅笔在画，是不是？ OK, 用颜料画画呢，我们可以说 pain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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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 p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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int, paint, 用钢笔或者是用铅笔来画，就是不用这个颜料画，是画出来的画是没有颜色的，对不对？ OK, 我们可以说它是 draw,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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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D 啊，哎，小朋友说 D 不是 的 的 的吗？怎么它发 draw 呢 ？OK，D R 呀，他们两个合起来，这是 D 呀，这次是和 R 两个人合作，两个小字母说，今天咱们两个一块玩吧，发一个音，它发作 zh zh zh， 哎，特别好玩，是不是像桌子的桌呀？但它不是发那么重，要轻一点发 zh zh zh。哎，他后面这个 AW, 他们两个也说今天我们两个做游戏也要发一个新的音，叫做哦哦，他们两个合起来就发作 draw draw draw。 那我们记住这四个字母正在玩什么游戏，正在玩过家家的游戏。他们拼在一块音就变了，对不对？ OK, draw draw draw, OK, 那现在我来考考小朋友，用颜料来画的话是哪个单词？是 paint, paint。 OK, 那用钢笔或者是铅笔来画没有颜色的图画是哪个单词呀？四个单词在过家家是 draw, draw, draw。 OK, great, 那我们一起来回顾一下啊。我要这个弹跳起来，要投一个球，弹跳怎么说 ？bounce。 那我要是前面有个小朋友给我传过来球，我接住了是 catch。 那用颜料来画是 paint, 用钢笔或者铅笔来画没有颜色的图画是 draw。 那我单腿跳呢 hop, 双腿跳，像小兔子一样连续的跳，叫做 jump。OK, great, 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jump, 我们刚才提过好多次，是不是？那我们现在一起来认识它一下，说这个单词长什么样子呢？我们来看 jump, j j j, j j OK, p p p, p p p, OK, 那小松鼠，他们两个也在比赛，他们两个什么，各拿着一个好吃的，然后一块往前跳，看谁跳得多，跳得远，对不对？那刚才小兔子是什么比赛？是单腿跳比赛，是 hop, 对不对？那小老虎，弹跳起来投球是什么？是 bounce。 小松鼠抱着这个小食物这样连续的跳是什么？是 jump jump jump, j j j, j j j, p p p,Jump, jump. OK, great. 好，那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些单词好不好？一起来了解一下。This one, catch, catch, catch 是什么意思？接住，对不对？记不记小老虎那接的动作 ？Catch. Next one, count, count. 听到这个单词有没有想起来它是什么意思呀 ？Count. One, two, three, four, five.数数，对不对 ？OK, next one, ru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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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跑步，对不对 ？Run, OK, this one, bounce, bounce, 什么？弹跳，对不对 ？Bounce, OK, now hop, hop, 一根腿跳 ，hop, hop, OK, now draw, draw, draw 就是
用铅笔或者来钢笔来画没有颜色的图画，叫做 draw。OK，next one，touch，touch，这只小猴子 jump and touch，它什么？跳起来了，对不对？然后摸苹果是什么？touch，我摸自己，touch my arm，摸摸自己的脸，touch my face，touch。OK，next one，paint，paint 就是什么？我刚才说是 paint 画出来的画比 draw 画出来的好看，为什么呀？因为 paint 它画出来的是有颜色的五颜六色的图画，叫做 paint。好，那这些单词我们都大概了解了一下，那现在小朋友们自己来和相应的图片来连一下，好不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些图片，你自己把它们连起来，好吗？给你们1秒钟的时间，我现在先离开一下。好，那小朋友要抓紧时间连了。好，那现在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来看这幅图，他正在什么？用颜料画画是什么？小朋友看到这幅图，自己来说一下单词。paint，OK，那找一下 paint 在哪里？刚才我们刚刚和你们一起来看过，对不对？paint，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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找到了吗？小朋友，有一个小朋友竟然还没有找到，好吧，那我们来念一下这个单词里面的字母，自己来找一下。paint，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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picture. OK, next one. OK, what is he doing? 他正在干什么？ He is drawing, right? Draw, draw. D-R-A-W. D-R-A-W. Draw, draw. This one, right? OK, match the word and picture. Next one, this one. What is he doing? 他正在做什么？He is catching a ball. Okay, okay. Catch, catch. C A T C H. C A T C H. Okay, now this one. C A T C H. This one, right? Okay. Next one. 他这是在什么？弹跳一下，我看来看。他弹跳的非常的棒，对不对？都快飞起来了。OK， 一不小心跳到月球上去了。OK， 弹跳一下叫做什么 ？Bounce，bounce，b o u n c e，b o u n c e。OK， now here， right？ Next one， what is she doing？ 她正在做什么 ？She is touching a table, right? 他正在摸一个桌子。OK, 那我们一起来看一下。Touch, touch, T-O-U-C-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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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ere, right? OK, next one. OK, here. This girl, what is she doing?She is coming, right? 1, 2, 3, 4, 5. Count. C-O-U-N-T. C-O-U-N-T. Which one? Here, right? Okay, 我们把它连起来。Next one. 正在干什么？正在跑步，玩游戏，对不对？跑步。Okay. Run. Run. R-U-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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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un. Run. Okay, here, right? 好，我们把它连起来。OK, the last one, 这个 小男孩正在干什么？单腿跳，对不对 ？Hop, hop, H-O-P, hop, H-O-P, hop. OK, here, right? OK, match the word and picture. 好，那现在我来把他们都擦掉，小朋友自己再来试着来连一下，好不好？刚才，在最开始的时候，你连的时候，如果觉得哪里哪个单词记不太住，那现在再来连一下，看看有没有记住，好吗？我们来巩固一下。
好，那我们接下来看，刚才呀，我们是不是看了那么多看了这个运动会上的各个项目呀？其实有一个人，他也在偷偷的看，是谁呀？Okay, now look, Gary，他是机器人，他的名字叫做 Gary，他在教室里偷偷的跟我说，其实我也学会了。那我们来考考他，好不好？看看他会不会？Okay, now look, hop to the blackboard. Hop means 什么呀？单腿跳是不是？我们刚才学的 blackboard，我们之前学过，教室里面的东西是什么？是黑板，对不对？单腿跳到黑板那，是不是这个意思？OK，hop to the blackboard，hop to the blackboard 就是单腿跳到黑板那。那我们来看看他懂不懂是什么意思呀？OK，now look，哇哦，wonderful，非常的好，他学会了是不是？那你学会了吗？那现在我来测试一下啊，你们家肯定有电视机吧，对不对？好，那我现在来发号指令，你来做啊。OK，我来说，你来做。Hop to the TV，Hop to the TV，单腿跳到电视机那儿，对不对？单腿跳到电视机那儿。那我现在来说，你们家肯定还有窗户，对不对？Hop to the window，Hop to the window，单腿跳到窗户那儿，对不对？OK，next one，hop to the door，hop to the door。OK，what's the Chinese for door？门，对不对？我们上节课都学过了，窗户、门、什么电视机，上节课我们都有回顾过，对不对？好，你一定要记得。Next one，jump to the window。OK，我又说了，jump to the window，jump 是什么？是双腿连续的跳，对不对？OK，jump to the window，我们来看这个 Gary 会不会？OK，哇哦，太厉害了！他跳到了窗户那儿，是不是？好，那现在我也来考考你，jump to the door，jump to the door。哎，你有没有双腿跳到门那儿呢？jump to the door，OK，jump to the desk，jump to the desk。OK，great，next one。Run to the door, run to the door, run。我们刚才说什么？跑步，对不对？跑到门上。OK，run to the door。OK，我们大宽非常有意思啊，横着跑，跟小螃蟹一样。那小朋友，你要正常的跑啊。OK，run to the window, run to the window。OK，run to the bed, run to the bed, bed 床，run to the bed。OK，great。好，next one，walk to the teacher，walk to the teacher，walk。我们这节课刚才好像没有出现这个单词，walk 就是什么？你看我现在正在干什么？正在走路，对不对？walk 走路，w w w，我，k k k k，walk to the teacher 就是走到老师那儿，对不对？teacher 老师，OK，great。非常的好，OK，那 walk to your mom，哎，走到你妈妈那儿，walk to your dad，走到你爸爸那儿，OK，great，好，我们一起来 play a game，我们一起来玩一个游戏，the iceberg game，冰山一角，什么意思呀？哎，就是我会把一个东西让你猜，哎，一个东西我会让你猜它是什么，我会给你一点点提示，就是我只露出来这个东西的一小部分，让你猜猜它是什么。小朋友是不是有点心里是不是有点压力呀？是不是有点着急，说猜不出来怎么办呢？没有关系，因为都非常的简单，而且是我们这节课都学过的单词。OK，first one，look，what's this？这是什么呀？哎，小朋友说太清楚了，这个一看就是什么 football，OK，非常的好。Next one，guess what's this？这是什么呀？它有很多的羽毛，这是什么呢？羽毛这个单词我没有学过呀。那我们来想想，哪种球是用羽毛做成的？今天我们学习过的有什么？Okay, you first，你先来说。badminton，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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itten, OK, bad mitten 怎么写起来？记住吗？先来说 bad, B-A-D, mean, M-I-N, ten, T-O-N, OK, bad mitten, bad mitten, OK, great. Next one, OK, now look, 还是一个，好像是一个圆形的，对不对？我们来看，圆圆的，它像我们今天学过的那种球呀、啊？你仔细来想一想，OK，像。那个我们中国人不太常玩的，美国和英国人经常常玩的什么？baseball，baseball。OK，那我们来想想这个单词是怎么写的来呢？最后是 ball，对不对？B-A-L-L。OK，那前面的是 B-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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aseball，baseball。OK，great，next one，last one。OK，now look，还是圆圆的，是我们今天学过的一个球。是哪一个呀？就是最后一个啦，是什么？两个小猪正在你死我活的玩的那个球是什么呀？在扔的那个球，篮子里放的球叫做什么？basketball，篮球，对不对？basketball，最后还是 ball，OK，ball，OK，前面是 basketball，basketball，篮球，对不对？好，这些单词你都掌握了吗？那我现在再来一个一个的回放一下，小朋友自己再来说一下好吗？OK，足球，football，football，football。Next one，badminton，badminton，badminton。Next one，baseball，baseball，base，b-a-b-a-l-l。Next one, basketball, basketball, B-A-S-K-E-T, B-A-L-L。好，这些球类运动，小朋友下次你在见到的时候，是不是在学校应该经常常见呀？对不对？非常的常见，下次见的时候，你就可以用手来摸一下，然后自己来说一下，好吗？